这个是要还钱的 parking。 对， free parking 是在哪里？像在巴罗嘞。哇，原来这里也靠海。哎、欸，不要跑哎、欸，不要跑，我在拍你。喂 ，Hello， 你要跑很快嘞。The wall of the brick cutting。这里历史悠久。哇，终于又可以出来走走了。不用读书了，不用抱着你的700多篇的那个书来读了哦。The fourth gun position， 因为他们要保护这个堡垒，他们在这边放了武器。还有地下通道，封死了。林颖，你上去站，因为你是大炮来的，来上去保一下。哦，跑来的啦。我的状况不好了。什么状况不好？我的脚一点软过，没有磨麻。嗯，我想要脚酸，所以要做一点磨麻。带你来看你喜欢的东西。啊，里面有弹头。啊，这些是放弹头的。要小个洞啊，会有什么音？你转得到不会痛啊。有单呢，艾琳。嗯，走去看一下。单呢不可以进。乱去。Hello。不是啊。在哪都玩。嗯。这个就是他们放大炮的地方。因为海在那边嘛，要是有敌人从海航进来的时候啊。连这个大炮哦，他们这个大炮可以射蛮远的，而且它蛮强的，它可以过那个船身的。哇！所以外面的那些船是看不到。这里有大炮。这里有大炮的。这里很多铁丝牌。原来这边是以前新加坡的 strategic defense location。这个叶子的 shape 很像蝙蝠一样哦，蝙蝠叶子，应该算走完了吧？这次是可以吃东西啊？还没有，我要去看海。Okay. 海是不是这个吗？哎呀，要弄乱了。这个是海。我们在哪里？我们在这边。嗯，这里还有洗手间。开灯啊！我看到那个蜘蛛网吗？排得很干净啊。哇，你在看什么？单了，乱区的单了。哦，密道，1892年建的，以前是 store room 嘛。然后又回到这个地方，现在可以去海边了。到处都有鸡在叫。鸡啼声。
鸡叫是叫做鸡啼呀、啊。我记得在这边钓鱼的时候哦，那个鱼线整天搭在这个石头缝里面。哇，这里很好，有 nature walk， 还有 coaster walk， 值得一来哈、哦。No camping， 可能他们不是来这里 camping 的，他来这边只是 for the day only。另那边有一个 jetty， 应该有人钓鱼，我们去看。声音蛮沉的。你懂我在拍你耶？不懂我在拍他。看你耶。他摆 pose。很像是。看风向的呀、Labrador Jetty。 变老来钓大鱼。快点去把火焰山扑灭。很大片吗？嗯，很大片。这是 Sir Henry Campbell。哦，这里可以 connect to Harbour Front 哎。这边就是圣多萨了。林走，我们去吃东西。阿林，带你来吃东西了，开心吗？多罗布朗加 food center。 豆花好吃，很嫩，烧烧的。我估计有人去排队，觉得时间终于比较靠近摊位。怎么样，好吃吗？好吃，很有水准哎！你们看到多少人排队？哇，这个很干净哦。